亲爱的小伙伴，欢迎收看悦耳音乐酱，我是小薇薇。刷短视频的时候呢，经常能够听到很多好听的英文 BGM， 但是苦于英文太差，很多的小伙伴只能用谐音去找歌。看了这些啼笑皆非的陈翻译，居然有人帮他找到了歌曲，不得不佩服中文空耳的强大呀。先来一个送分题，注意啊，这可是个中文歌曲，歌词是孩子们去吸入你嘴贴贴，该怎么去形容你嘴贴贴，拿什么跟你做比较才算特别。再来一个送分题，歌词是撒贝宁杀乌鸡，读快了你一定能够猜出歌名。喂，难度升高了，歌词为爱的窥贼被碰，反正我是猜不出什么歌，读不到费劲。接下来猜猜这句歌词，酸奶怎么放怎么放，我觉得不用放，可以直接喝了。再猜两首和狗有关的，第一首养我的狗绝对要瘦，哎，这是不舍得给吃的吗？养我的狗绝对要瘦，也不给难别力气。第二首谁狗谁狗挨地打，不给吃的还挨打，这狗子真够可怜的。最后呢，再来两首动感十足的歌曲。第一首歌词，弄完钱必须刷得给电。如果猜不到，那就猜一猜这首歌词儿，猪渣渣猪渣渣。好啦，本期节目就是这样，喜欢的不妨点赞关注，让我们下期见吧，拜拜。